要花4万美金盖出来这样的房子呢？大家觉得怎么样呢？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小黎的频道。今天呢，大家看这个标题的话，大家也大概知道今天的内容是什么了，对吧？今天呢，小黎会带大家来到我们村这里参观一套房子呢。这套房子在我们村这里呢，算也比较大了。一般说到农村的房子呢，大家都会想起这样或者这样的房子，对吧？但是呢，我觉得哈，大家看完这个视频以后，大家会对我们越南农村的房子的建筑会有改变的想法。好，现在我们出发了。噔噔，后面就是今天小黎想给大家介绍的房子。好，我们进去里面看一下吧。首先呢，我们需要了解的就是房子的面池。那么这一套房子呢，据我了解的话呢，它宽度有8米，然后长度是有30米的。好大，对吧？一半的在我们农村的话呢，他们做的房子更大的一点，因为农村的大家也知道，农村土地比较大，然后窄窄的房子的话呢，只有在城市的。那么越南城市的房子一般都是瘦瘦窄窄的，对吧？那么这个房子呢，我们看一下，一进来的话呢，我们会看到有一个这样的小客厅。如果是按照越南的古老的建筑的话呢，前面是一个庭院，然后到客厅，然后到卧室，然后就到厨房、洗手间是最后的。套房子也是一样的哈，但是在里面已经有一点的改变可能是按照主人他们的想法有一些改变的。我们刚刚进来的话呢，我们就看到这样的一个小小的客厅，然后呢会到楼梯这里。好，那我们往前再看一下在这边呢，大家会又看到一个很大的一个客厅，对吧？我们可以看这里客厅，对，他们这里会坐在这边呢看电视，然后跟接待客人。在这个房子呢，据我了解的话呢，他们是有2代的人住在这里，就是老人也有，然后年轻人也有。可能是他们的想法是，如果是同时有2种客人来的话呢，他们也可以分开接待客人。所以做2个那个客厅，前面和后面这里。但是呢，一个比较可惜的就是房子还没装修好，那他们的家具还没布置完，所以今天我们看起来没有很大的吸引力。不然是我觉得，如果这套房子我们家具齐了选择好的家具的话呢，看来还是蛮不错的吧。但在农村的话，因为房子的面积比较大嘛，所以呢很少人会在房子里面设计一个天井。我也不知道我用这个词对不对我就用越南语翻译出来的像这样子的。但是呢，这个主人的话呢，我觉得可能是他们呢比较喜欢享受的，他们呢会感觉坐在这里喝茶呢，看风景，然后在这边又有一个天井可以就是在家里面不用开灯在这里呢就是养鱼的。但是现在好像是没养，因为呢这个房子也是刚修没有多久。大家对这套房子的设计觉得怎么样呢？大家可以给我们留言吧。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房子的话呢，很多门，大门也有，然后
窗户都很多的。在我们村这里呢，可能是这个房子的这个门的费用还是蛮大的。大家发现呢，在这套房子他们用的都是这种门啊、铝门材料的。这个是我们进口中国，进口中国。然后以前哈，以前我们这边的门只有两种，要么是铁门啊，要么是用木头来做门的。但是呢，这几年他们都是用这种啊，进口中国。我们越南也有，但是中国进口的价格会贵了那么一点点啊。但是他们觉得质量好，然后它的价格好像是。越南盾是190万越南盾一平米啊，包括玻璃啊，还有这个铝的材料，我们往这边去看一下，大家觉得怎么样呢？但是在我们这边的这些房子的话，如果是你选择这种玻璃的门的话呢，你需要有门帘、窗帘都有。但是我看这一套的话呢，好像是他们还没做，可能是还要等一段时间吧。这个是我们的阿姨，是她的家。好，我们往这边去看一下。还有这里。然后在这里有一点我是特别的喜欢，就是你看，在这边就是客厅对吧？你可以在这里接待客人。然后在这边又有两个卧室啊，你看，来这边，第一个卧室在这里，第一个卧室呢，卧室有1、2、3个串门，这里我们可以进去里面，第一个卧室是在这里哈，其实在这里呢，我们白天是不用开灯了，足够的光亮了哈。OK， 人家的那个地方我不好意思进去，来我们往这边去看，第二个卧室在这边，第二个卧室在这里，也同样啊，两个窗户，它有一点我是特别的喜欢，就是从这里呢，我们在这里又有一个洗手间啊，一个厕所。那么这个厕所的话呢，你可以直接从第二个卧室进去厕所啊，我带你们去看看。来，你看，现在人家设计的是很聪明，直接到这里我们可以进去厕所里面的。你看，对，然后呢，从这个厕所的我们可以出去，我们直接就可以出去。白天的我们在房间里面直接上厕所也可以，然后在这边有人他们想上厕所也是挺方便的，我是比较喜欢这样子的事情。然后你看坐在这里呢，他们有养鱼的，有养鱼，但是这个水要处理一下。如果是我的话呢，我觉得我自己的家我会在这里做一个泳池，因为我比较喜欢游泳。然后坐在这里我们呢可以喝喝茶，享受一下阳光。好，那第三个地方的话呢，我们就到这里是厨房。这种厨房已经是古老了老的世界了。现在我们在这边呢，他们人家做的厨房是特别的漂亮你要花大概是200多到300美金一米有下面的柜子和上面的同样的是200多到300美金一米左右的，然后会做出来很漂亮的厨房。但是这样的话人家也没有就投资在这个厨房厨房有一个窗户，这样的我觉得是特别的好。你看全这个房子呢，我们完全都不用开灯，都可以开很清清楚楚的。好，我发现在这里还有一个窗户，玻璃墙门。OK， 在这里还有一个门，可能是出去后面的仓库
没有地方可以去了，啊，可以做一个楼梯，我们走下去也 OK 哈。好，啊，第一楼就简单啊，这样了，我们会往上面去看一下第二楼哈。现在我会带你们去二楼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楼梯啊，人家一般都会用这种啊花岗石。然后房子呢，现在的装饰主要是白色为主呢，我们会感觉房子的会新一点，然后宽大舒服一点。上面也是很大，小心小心，上面也是很大的。我看上面这里呢有两个，我是这个房间的话呢，如果是有客人来，完全都可以的，因为我看有四间房啊，这里可能是他们的小孩子啊在这里学习，房子是很漂亮，但是有一点可惜的话呢是室内的家居是没有设计啊，没有选择好，所以感觉不是很高尚。如果是这个是小黎自己的那话，我会布置很好的，很漂亮的。OK， 第二个房间，上面人家可能是因为想换一个风格，或者也许是省一点钱的呢，人家就选择一些那个家里用有的木头来做啊门。这里是第二个房间，第二个卧室，每个卧室都有窗户的。来，我们往后面这里呢，我是特别喜欢这点哈。我们在这边有一个洗手间，在农村很少人有两间洗手间的，但是这家的话呢，他们有两间洗手间。OK 的哈，然后呢，他们会在这里有更衣室，就是洗衣服的地方，是很舒服，很舒服啊。你看，在这里很舒服，完全都可以在这里呢，等洗衣服完了，可以在这边躺一躺，也 OK 的。啊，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农村这里的哈，在这里也可以啊，看到风景。来给大家看一圈，看一圈。第一层楼的话呢，人家用的主要是混凝土，但是第二层楼的话呢，在上面是人家是用铁板的，然后假做石膏。来，这一家他们是信佛的，所以他们有专门一个地方是拜佛。因为这里的家主有人是和尚，所以他们家是信佛。来，我带你们到前面这里，前面这里看一下有没有锁呢。走廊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全景，小心啊！全景这里啊，很漂亮哦。啊，那个就是我们家对面的，那边就是小黎的家，然后。整个他们的院子，这里我们也可以看一下他们呢，庭院的也是蛮漂亮的。来，这个房子呢，在我们农村也算比较好看的，它的费用是大概有$50,000。那你们觉得$50,000盖出来这样的房子会怎么样呢？还有一个地方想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他们的花园，他们的院子。这个房子呢，我特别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这里的，我喜欢这样的，我们感觉是很自然的。然后在这边他们种各种树，这个是芒果，后面很多后面很多就是菠萝蜜的。往这边走，我们直接都可以到厨房那边的然后夏天的时候呢，在这边呢
摆出来这样的，晚上在这边呢叫朋友过来取一些烧烤啊，喝啤酒啊等，很舒服的吧。好吧，今天的视频就小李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边的要花4万美金左右啊，4万多一点，不到5万美金盖出来这样的房子呢啊，大家觉得怎么样呢？大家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喜欢小李的视频，大家可以帮小李点赞分享，没有订阅的朋友可以帮小李订阅一下，我们会在下个影片见，拜拜。